3种螃蟹吃到饱，这是长脚蟹，太夸张了。螃蟹也是吃到饱，天哪，全部都是吃到饱。还有牛肉，油花分布均匀，涮一下就香味四溢。猪肉，带有嚼劲的猪肉让人忍不住一口接着一口。啤酒，爽啊！自助吧的种类也是超丰富，蔬菜、菇类、肉品、火锅料都应有尽有。基本的饮料吧也不可少，店内还有诱人的大鸡翅，吃完保证大满足。这里位于东京浅草雷门，走路1分钟就能到。我刚妈妈涮涮锅，爱吃螃蟹和涮涮锅的你绝对不能错过哦。